欢迎各位来到今天的海滩美食盛宴。月光下跳舞，轻盈的脚步，深深惹人爱。走了！欢迎你们来到王牌冒险岛首届荒岛生存大赛。妈呀，还要退？啥玩意儿？啥呀？哇，天哪！直升机耶！当时我们所有的特战队员呢，一共不到80人，但是在这个索马里海域的沿岸线上的所有海盗将近5000人。但是为了营救咱们祖国的商船，我们愿意去做。